我也八觉得。节，第八节，我看一下第八节第八节有一个那个词是 perish。perish，perish，嗯哼。还有那个咱们雅各书上学的那个就是 crowded，crossing，crowded，不都是 Clouded, corrupted, corrupted。corrupt 是不是？对，嗯哼，这两个都是，这个都有一些个那个，你说那个肉啊烂呐、啊，是不是都毁灭肉体的那个？那个不也是一个腐蚀，那个烂掉？OK，好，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？是不是？对，是。好，我们来讲一下这两个。OK，perish，okay. Okay. 然后另外一个就是 corrupt。OK，好，corrupt 这个字啊，可以用在什么地方？除了你说腐蚀还有什么用在什么地方？不太清楚。corrupt 这个字还有一个用法是说指这个政府，比如说腐败，那种腐败。OK，所以这个地方哈，perish 比较倾向于就是讲说这个 perish 是血肉。血肉的坏掉，那种腐坏掉，比如说你的那个买一条鱼，然后鱼没有放冰箱的时候，那种叫做 perish，这种叫 perish。OK，腐败的话呢，corrupt 比 perish 更厉害，它已经腐烂到长蛆的那个就可以叫 corrupt。OK，但是 corrupt 用的范围更广。OK，比如说我们还有一个字呢，还有其他的字，spoil。这东西 spoil 跟 perish 又有什么地方不一样？spoil 这个东西，牛奶，哎，酸了，汤放在外头，你没放冰箱，酸了，豆类的东西放一放，酸掉了那种，是 spoil 还是 perish？spoil 应该是 spoil 液体的就东是西。这个东西。才刚开始有点坏，比如说酸啦，味道变啦，这个是 spoil。OK，perish 一般来讲强调的是蛋白质坏掉的那种味道。OK，那种血肉之躯，它原来一块猪肉，哇，你又掉在菜篮子底下，你忘记放冰箱了，3天以后，那个发出来的腐臭的味道，那个是 perish，就是这个东西已经毁坏掉了。OK，不能吃了。OK，perish，corrupt 呢是更厉害，到那东西都长蛆了。腐败了，可能都已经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。我们做家庭主妇的，我们是对这很有经验的。那个东西可能都已经变水质了，OK？那东西已经都没有血色了，然后已经都长蛆有虫虫了，那个就是 corrupt。所以这三个字的等级是不太一样的。corrupt 还可以指更厉害，就是它还有抽象的意思，比如政府的腐败，我们一定用 corrupt，不会用 perish，也不会用 spoil。Spoil 很单纯，就是食物汤水的东西坏了，牛奶啊、果汁啊坏掉啦。OK，那个果汁，比如说什么，我不晓得什么果汁，本来是芬芳的味道，一吃起来一股酸劲，不对。OK，那个是 spoil，哎，这个坏了，不能吃了，那是 spoil。Perish 呢，强调是肉类的那种坏，鱼啊、猪肉啊、牛肉啊，没放冰箱啊，就已经不能吃了那种叫 perish。OK，这个已经坏掉了。corrupt 的呢？corrupt 可以指，比如说一个人腿上长疮流脓，什么肉已经坏掉长蛆，这个叫 corrupt，所以它是腐败，很腐败，腐到那个肉可能都化成水，那个就叫 corrupt。所以讲政府的腐败一定用 corrupt，我们不会讲 perish，也不会讲 spoil。OK，所以 corruption 指的就是政府的腐败。政府的腐败一定是臭到极点，觉得它已经烂到根里面去了。OK，那个叫 corruption，right？corruption 后面加 tion。OK，所以这三个坏的程度能理解吗？
spoil 是嗯，最老浅师，的，最嗯，浅的，就是一个东西。哦，你那个放在你车子后面一个汤水，回来之后那味道不对了，那个 spoil 这个坏了，不能吃了。spoil perish 一般指肉类，perish，OK，、okay? 有血肉的东西坏掉了，OK，好，corrupt 是已经腐到极点，腐烂到就是已经都有虫虫，你看到蛆爬出来的那种，化成水了，一块肉化成水了那种，哇，那简直是恐怖至极了，那个叫 corrupt，OK，、okay? 好。没有问题了，没有啦，明白了，老师。嗯，好，OK，good，、okay, 好，我们再看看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。好，有没有其他的问题？